先欢迎这位开发者今天来到微软参加 Segment Fort 的这个全球黑客马拉松。年轻的开发者是创造未来的这样的一个中间的一个力量，他们有新的 idea， 他们带来的新的这个思想。Segment Fort 呢，吸引了很广大的年轻的这个开发者，我们很愿意去支持 Segment Fort， 在较早的时间去来 identify 出来这些改变世界这些人，去积极的去支持他们。Segment Fort 组织黑客马拉松是中国最具有颠覆性的、最具有动力来去激发、激活、激荡整个年轻人的一个非常棒的活动。我会好好做 PPT 的。昨晚睡了吗？你们？睡了一个小时。一个小时左右。以前在 Facebook 工程师的时候，经常熬夜。Haskell 这种精神在 Facebook 是非常得到崇尚的。对于年轻的人，希望大家 overnight。这里面那种非常酷的状态，只有在夜深人不静，因为 Facebook 整夜整夜都是那种音乐啊、红牛啊这些东西混在一起的。OK， 哥，翻得很。这是我第一次参加黑客马拉松，就感觉非常酷。我参加过很多次的 Haskell， 认识了很多他们有各种奇妙想法的人。Haskell 这种精神需要考量的，我觉得就是两点，是不是好玩，是不是有用，这两点汇聚到一起，是不是够酷？我希望大家能够看到非常酷的。梦这个酷其实有意义，需求是正常的需求，但是你的实现方式，怎么用你的项目去满足这个需求，这个是有创意的。这是我第一次在中国参加 Hackathon， 希望看到很多很酷的年轻人，你们才是主角。好久不见。当有那个白富美，他真的很棒，是这个特别特别久，1998、1999年是吧？都是一些最棒的这些应用。但现在这个新闻做的，我觉得非常有价值。我们也特别鼓励这个极客和这个 hacker 的这个精神，然后不 care 别人，然后做这个自己想做的事儿。1、2、3。